懂没？整点亮。哎，可是它养的有这一种的，有这一种的。我现在东西太多，我想分两个。然后我就是先吃益生菌有正常吃，然后后来我就说，我爸就说你还要吃药吗？因为医生只开3天给我，然后剩下的根本就不开。然后就是你想说你现在就吃这个，你得癌症怎么办？你不得癌症，他是这方面就麻醉不了怎么办？我就很现在可怕是就是台湾医生或护士他们觉得说。